五个提起来，快点！
小时候出来啊！喂喂喂！停过来，停过来！六号赛牛来自白石涛的，他的对手五号是松的赛牛啊，一个外号叫黄毛。哇，多少钱啊？哎，你在这边。两票。快。三号。这八号的都是多久？不像嘛，不像小李家嘛。我身旁小李家，你给我走到我了，不像。啊，没你我就叫你，他妈的休息。啊，没事。我这边需要的，那里边。哦，小张，到时候第一村找路的人你提醒五号吧，到时候我忘记了。这轮比赛是还剩下16套，这样不要刷礼物了，你走进可是发财了，赶紧正好在那里买门票看直播就。